被调包了18年，我的亲生父母才想起去乡下接我回京，目的竟是叫我替我那个假姐姐与右相家公子联姻。可他们不知道，我打小就生活在皇宫里，我是沛国公家的二小姐，这是我活了18年才知道的事情。哦，准确来说，我是沛国公唯一的亲生女儿，而我的大姐姐其实是个西贝货。据他们说，母亲生我的那天突逢大雨，恰巧被困在了山中寺庙，同时庙里生产的还有一位农妇，又恰巧2人生的都是女儿，混乱之间，谁也不知道怎么就调换了襁褓。于是沛国公夫人就欢欢喜喜抱了农妇的女儿，是若珍宝的娇养了18年。直到18年后，当年接生的嬷嬷合眼之前向夫人身边的大丫鬟吐露，说当时看到小姐锁骨上有刻痣，怎地后来就消失了。听到这里，我觉得很耳熟，这不就是话本里真假千金的故事吗？如果不出意外，接下来的剧情大抵就是姐妹俩互踩，共抢一夫。彼时我站在破落的农家小院里，听着来接我的侍卫侃侃而道，我手里还拿着个破水瓢，一身的泥水。他好像一点都不嫌弃我，讲得眉飞色舞，生动有趣。嚯，让他当个侍卫真是屈才了，他应该去相门桥底做个说书先生，我愿意花钱捧场。我面上波澜不惊，眼里却燃起熊熊火焰。侍卫小哥见我无动于衷，似乎还有些失望，不由得怀疑起自己讲故事的能力。我很想开口宽慰他讲得很好，让我立马有了回府展开内宅争斗的冲动，但是我忍住了，我得矜持一点。就这样，我带着松松垮垮的一个破包袱，坐上了回京的马车。到了沛国公府门口，不出意外的没什么人迎接我。出乎我意料的是，我那个异父异母的大姐姐却在，且正用怜悯的目光目送我跳下马车。这位是府上大小姐，那个侍卫小哥介绍道。她站在3个石阶上，俯首看我，像是睥睨众生的神女，施舍了蝼蚁一点点仁慈的目光。我眯了眯眼，心里不太舒服，蹭蹭蹭3步并2步跨到跟他一阶上。我比他个头高，这下轮到我低头看他了。他见我这番举动，面色变了变，嘴里嘟囔着真是没规矩，随后昂着他高贵的头颅转身离开，似是不屑与我计较。我挑了挑眉，他领着我进了府，7拐8拐地走到一个偏僻院子里。房子是陈旧了些，但还是有打扫过的痕迹。他没有踏进来，就站在院外，任由我东看西看，腰背挺得直直的。这一路我都替他累得慌。父亲入宫朝圣，要晚些时候回来。母亲身子不大爽利，你先不用去请安了，好好歇着吧。我点点头，沛国公是不是真有公事我不知道，但我敢肯定，国公夫人是真不想见我。养了18年的心尖宠，忽然有人告诉他并非自己的亲生女儿，论谁都受不了吧。我特别识趣，不去触这个眉头，给国公夫人平添刺激。一个婆子2个丫鬟走进来供我使唤，大小姐就要离开，忽然顿住脚，侧头说，我叫季莲心，莲心啊，好名字好名字，一听就是母亲的心肝疙瘩。我扯开脸笑笑，我叫青云。季莲心微不可察地皱了皱眉头，似是没想明白谁给我起的如此有男子气概的名字。在小院里高高兴兴住了3天，我那个便宜父亲似乎终于想起还有我这么一号人来，客气又疏离地接见了我。青云，住的可还舒心吗？若有什么想要添置的，尽管同你大姐姐说，舒心，特别舒心。这种安静又太平的日子，我好久都没有过了。我实话实说，特别好，真的。就是厨房每天送来的饭肉太少了。沛国公仔细打量了下我柴弱的身躯，叹了口气。为父会叮嘱厨房的。我喜笑颜开，得寸进尺地问道：
那每日早膳的小米粥里也能放点肉吗？他哽咽住了，半晌答：能。为了答谢便宜父亲如此慷慨添肉的举动，我跟着他一起去满庭芳见我那素未谋面的亲生母亲。满庭芳是纪连心替国公夫人取的院名。一只脚刚跨进满庭芳门槛，浓郁而不庸俗的花香便笼住了我的鼻子。那位气质沉稳、不再年轻却貌美依旧的夫人斜斜横在榻上，纪连心正拿着丝绢小扇给她扇着风。我用右脚迈过门槛，她未睁眼，却先皱了眉头，那神情与纪连心一样的。难道不对？我火速换了左脚，结果她眉头蹙得更紧。那两只脚跳进去。正当我思索这合不合适的时候，沛国公轻轻握住我小臂，施了不轻不重的力道，将我扯了进去。夫人安好，我乖巧地问候。养恩虽无，他好歹也生了我，我还是要给几分面子的。国公夫人慢悠悠掀开她的眼皮，上上下下打量着我，然后像百花楼里的老鸨看待嫁而孤的姑娘一样评价道：模样倒是挺俏的，就是柴了些，那是。我这份容貌藏在污泥之下久了些，脏兮兮的，但洗一洗也还是能看的。至于身材，那不叫柴，那叫精瘦。后日花朝节，长公主府上设宴，连心带着青云，我提醒道：带青云去瞧瞧吧，也叫她认认人。是，母亲。纪连心拍拍手，外头呼啦啦一下子涌进好多丫鬟婆子，跟我身后孤零零3个人形成鲜明对比。他们手捧着各式金玉饰物，还有波光粼粼的丝绸缎子，闪得我晃不开眼。妹妹挑一套行头去赴宴吧，喜欢什么便拿什么。我咽了咽口水，惊诧于国公夫人如此豪迈的手笔。因为我非常清楚，她一点都不喜欢我。她一个出身金贵的世家夫人，居然有一个乡下来的女儿。她瞧我的眼神里明白写着嫌弃2字，却肯将库房里的奇珍异宝捧出来供我挑选，这不符合常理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我深谙此道。于是我在众目睽睽之下，选择了里面最低调的木簪，并且乐呵地说道：这个木头又光又滑，连一根毛刺都没有。连心，我喜欢这个。夫人睁目瞟了一眼，又皱眉了。连心，还是你帮他选吧。还有，你要叫姐姐，不许直呼其名。我撇嘴，心不甘情不愿地应下。接我回来的侍卫大哥说，当年还是我早生半刻，怎么她还成姐姐了？长公主设宴，几乎是全京城的妙龄少女都来了，英英绿绿凑作一堆，脂粉气浓的几乎要成团。我拎着裙摆找了个离他们远远的回廊，纪连心不时地送来一个眼神，以确认我有没有跑开或是闯祸。不知是不是他频频如此举动被别人注意到，围在他身边的那群姑娘都开始朝我看来，眼神是质疑的、嫌恶的、幸灾乐祸的。他们绞着帕子互相咬耳朵，我不听，也知道他们在说些什么。左不过就是你看他，果然是乡下来的，一点规矩都没有，又或者是踩我一下，顺便捧一捧纪连心的臭脚。我说，姐姐妹妹们呢？你们这么说我的时候，也很没有规矩。规矩，纪连心给我选了这么套繁琐的礼服，头上顶着一头钗子，麻烦死了，谁还想讲那劳什子的规矩？不过我觉心情还不算太糟，大发慈悲，不打算和那些花朵一样的娇姑娘们计较。我发现了一些更有趣的事情。趁着纪连心与世家小姐攀谈交际，无暇时时刻刻注意我，我顺着回廊走到花园，踩着歪脖子树翻上了一座高墙。围墙里头有好大一棵桃花树，微风一吹，柔软的花瓣打着旋落下，树底下立着一俊男一美女，看神情两人在互诉情长。啊，多美好的一幅画！如果不是我看得津津有味，小腿用过劲儿太痛了，从围墙上摔下去，
这话兴许还能维持得再久一些。但好在我并不是掉进了院墙里，若是脸着地落在那对小情人面前，那可真是丢脸丢到姥姥家了。如此紧急的一瞬间，我竟然该死的还记得季连心的谆谆叮嘱，他叫我要时刻保持优雅。于是我多思索了一息，以至于来不及抓住墙边缘。想象中的疼痛并没有如期来临，因为我砸到人了。谁呀？没事站在我底下干什么？淡淡的清冷香味将我团团包裹，一下子叫我失了神，而忘记了第一时间要爬起来。这动静到底还是惊着了墙内的鸳鸯，他们慌张地跑出来，看到我和我身底下的那个人，脸色刷得变得煞白。皇上金安！哦吼，完蛋了！真龙天子承我垫背，这是大不敬吧？我终于晓得该爬起来，结果一着急使错了劲，撑着了他小臂。他一声闷哼，清晰落入我耳畔。我下意识就要道歉，抱歉，我不是有意的。皇上脾气似乎很好，淡淡说了句无妨，便拍拍尘土站了起来。可惜旁人眼中的他一点都不和善，甚至还有点可怕，不然那对公子姑娘为何会齐齐抖如筛糠？皇上深深看了我一眼，又深深看了他们一眼，一言不发就走了。还好，没有追究我的无心之失。我幸灾乐祸，旁边两个哆哆嗦嗦，如临大敌。回到前院，季连心3两步走上来，扯着我的袖子，压低声说：“你跑哪去了？我找你半天。”解手，我言简意赅：“快开宴了，你别再乱走了。”正说话间，刚刚那个风神俊逸的公子从花园月洞中走来，引起一阵骚动。我一眯眼，看见了后头远远跟着的腼腆姑娘，两人刻意避嫌，隔出了一整个银河的距离。季连心忽然靠近我，捅了捅我胳膊，问道：“你觉得那公子怎么样？”我一偏头：“怎么，你喜欢？”他语塞，梗着脖子涨红了脸：“你胡说什么？”我端详了片刻，就这么点功夫，他和方才战战兢兢的模样判若两人，也是好本事。我答：“马马虎虎吧，毕竟他畏缩的形象实在是有些登不上台面，且已在我心里根深蒂固。”谁料季连心急了，一跺脚，在我耳边吹气：“你再好好看看，再看看。哦，我知道沛国公将我接回来的真正意图了。他是想把我许配给右相之子蒋旭，也就是刚才私会家人的那个公子哥，实现两大家族的联姻。蒋旭生的也算一表人才，这等好事为何不叫季连心呢？”忽然场中动静变大，像是一滴水进入油锅，炸起一片的油花星子。无论是小姐们或是公子哥，都老老实实起身行礼。皇上金安，场上跪得很整齐，唯有我一人呆愣愣站在原地。季连心余光瞥见我毫无反应，吓得魂都要飞起来了，连忙将我拽倒在地，用气声呵斥我：“你不要命了？天冤枉啊！这不是一下给忘了吗？都起来吧，今是花朝节，朕来凑份热闹，不必拘礼。皇上长得是真好看，比蒋旭好看多了。他皮肤白，却不憔悴，撇开95至尊的身份，也是个书卷气极重的少年郎。”忽而我发现周围的少女慢慢都红了脸，尤其是季连心，她简直是从头顶红到脚脖根，像一只烧红的番薯。我扶至心灵，猜测道：“你喜欢皇上啊？”季连心一把捂住了我的嘴，我很想告诉他，他这个动作一点也不文雅。你胡说什么？这话他刚刚也讲过，只是语调大不相同。我扒开他的手，无所谓地说：“你不喜欢就不喜欢，反正我喜欢。”季连心瞪大双眼，手一用力，差点闷死我。“你胡说什么？”嘿，他急了。花朝节宴圆满落幕，因皇上一时兴起的到来，更是锦上添花。然而，这对沛国公府来讲似乎并不圆满。不知道是不是季连心将我对蒋旭的态度转达给了国公爷和夫人，
他们俩看我的眼神充满了深深的遗憾。很快，他们看我的眼神又变了，从遗憾转变为怀疑，怀疑我走了什么霉运。皇上当时是没什么反应的，结果一回宫，直接下了旨给右相之子和肃王长女，皇上的堂姊妹安阳郡主赐婚。那天那个圆圆脸的姑娘就是安阳郡主。这倒霉吗？一点都不，这对我来说是大好事。但这下在京城扬起了轩然大波，听闻太后怒气冲冲地跑去明正殿质问皇上，为何绕过他这个后宫之主，随意就给人指了婚。皇上披着奏章，头也没抬，答道：也不算随意，朕瞧着那二人郎有情妾有意，也算成就一对好姻缘了。想了想，又露出在太后面前一贯纯良的表情，疑惑地问：这太后是觉得有哪里不妥吗？不妥，当然不妥。这不是放任肃王结交文臣之手，扩充他的实力吗？可太后又不能明白地说出来，喉咙口哽着，一口气不上不下，圣旨一下，便没有转圜的余地。她咬着牙答：没有，皇上高兴就好，这场婚事有人欢喜有人愁，沛国公府绝对算是愁的那一方。他们接我回来，打的就是联姻的目的。现在新郎官成别人家的了，但剩下个我，又不能将我送回去，只好在府里撂着。但他们倒也不算冷待我，衣食一应俱全，还请了先生教我礼仪。结果先生来的第一天，看了看我照着他行的礼数，称赞道：二小姐悟得很快呢，一点都不像没学过的样子。季莲心身子一歪，险些站不稳。他似乎不太能相信我仅仅学了一天，就跟他常年累月端着的规矩一样，甚至更好。废话，我悄悄翻了个白眼。我是懒得做，不是没学过。毕竟这天下能让我跪下的，还真没有几个。花朝节之后，偌大的沛国公府就像是忘了还有我这么好人，我也乐得自在。正当我享受着这衣食无缺的恬淡生活，事情开始像脱缰的野马一样，不受我的掌控。那一日天阴沉沉的，闷得人喘不过气来，似有千钧重石压在心头。我坐在窗边，手上的书卷因乍起的闷雷而脱落。黑衣男子一个鹞子翻身翻进了我的屋内，寻常的小姐见此情景，恐怕要惊叫出声，我却木木的毫无反应。主子，安阳郡主死了。狂风吹乱了我鬓边的碎发，好半晌我才找到自己的声音。在哪里？那人似是不忍，嗫嚅着，听不清说了什么。我吼道：在哪里？大点声！百花楼，百花楼。那可是烟花柳巷啊！他被人绑出肃王府时，我便有了不好的预感，收到消息立刻派人追查他的下落。我攥紧拳头，手指甲戳进肉里，鲜血顺着腕臂流了下来，而我无所知觉。到晚间，此事便疯狂传开，天上下起了瓢泼大雨，像是在为一条花季生命的凋谢而哀悼。走进雨幕，眼都睁不开，雨水打在脸上生疼，头顶是呼啸的电闪雷鸣。我拿着腰牌进了宫，畅通无阻地走到明正殿。里头烛火晃晃堂堂，跟正位上端坐的人一样，敞敞亮亮。他抬起头，看着浑身湿漉漉的我，搁下了手中的笔。他不喜欢店里有旁人伺候，于是自己起身，拿了块干净厚实的毯子，将我团团裹起来，止住了阴冷而打起的寒战。我任由他擦拭着我滴水的头发，轻声道：阿昭，我好像做错事了。我自以为算无一策，可我没想到明素素会死。阿昭，我害死人了。他是无辜的。明昭叹了口气，轻轻擦去我眼下不知是雨还是泪的水珠，拥住我，劝说：不是你的错，不是你的错。外头雷声轰鸣，响得让人心慌。这件事是太后做的，她绝不会眼睁睁放任肃王一家独大，而威胁到他的地位和他在朝堂上的权势。
我本想借着蒋旭和明素素的婚事，让太后感到腹背受敌，将肃王和太后之间的斗争挑到明面上来，这样我和明昭就能坐山观虎，等两败俱伤时，坐收渔翁之利。是的，这件事从头到尾都有我的影子。京城无数权贵，家家都有娇贵女儿，蒋旭又为何独独会对安阳郡主动心？是因为我为他们创造了许多英雄救美的桥段。今儿他丢了荷包，被公子仗义追回；明他又送落雨天没有马车的小姐回府。这一来二去，美人芳心暗许，才子频频示好，二人在我的意料之中相爱。那次爬上墙头，我其实心里得意的紧，得益于他们那时的美满，有着我一个局外人的手笔。我是去欣赏我的作品。若是明素素知道，她的姻缘其实是我算计好的，不知会作何感想。但我真的没有想到她会因此丧命，更没有想到太后竟然如此心狠手辣，生生折辱到一个娇女子狠心从那么高的百花楼一跃而下。我的人赶去的时候，连个全尸都没收到。听着底下人来报，我连眼睛都不敢闭上，只要看不到光亮，脑海中就会浮现明素素浑身带血的模样。我心狠手辣的伪装被强行拆穿，原来我也会愧疚，会害怕，会为了我这条命和近在眼前的光明而患得患失。我为安阳做了最后一件事，便是将太后动手的完整证据递到了肃王跟前。太后其实做得很隐蔽，如果不是她的一举一动都在我们的监视下的话，还真不一定能抓住她的把柄。次日，肃王怒气冲冲地进了宫，又浑身是血地杀了出来。我知道结果必定是会谈崩，因为太后无法狡辩，她那么自私的人也不会心甘情愿地认罪。那么只有把肃王斩杀在宫里这一条路，否则后患无穷。肃王活了这么些年也不是吃白饭的，年轻的时候也是边关厮杀的一把好手，怎么可能轻而易举的如太后所愿？他终于起兵反叛了。当年阿昭继位之时，他已虎视眈眈，蠢蠢欲动，现在我把刀递到了他手中，他果然毫不犹豫地握紧。又或许他这么些年就等着一个名正言顺的理由。我看肃王好像也不怎么伤心，毕竟他还有7、8个女儿，明素素乃嫡出，只是有封号而已。但他又怎么会知道，我和明昭这么些年也等着一个光明正大讨伐他的理由。卧榻之旁，猛虎安睡，而且是一只时刻等待上位的猛虎，是不会有哪一个帝王能够容忍的。事情仿佛又回到了正轨上，一切如我们预料的那样，只是因为明素素的死而提前了许多时间。肃王反得轰轰烈烈，却死得悄无声息。他身边安插了许多人，有太后的，也有阿昭的。我不知道太后提前了多少年布局，才能让肃王心腹反水，一击就中。在这种事上，我不得不佩服他的高瞻远瞩。他既然亲自动手了，我们的人只需要按兵不动，静看借刀杀人。肃州大军压境，又突然群龙无首，溃败得像洪水冲刷过的决堤，一下就散了。明昭顺势收回了肃王的兵权，将大军编入京城禁军，光明正大养在眼皮子底下，并且在太后的授意下，将兵符交给了沛国公保管。这绝对会是太后做的最错误的决定。我和阿昭在制定计划的时候，对于谁来保管虎符这个问题争论不休，因为朝里几乎没有一个人表面上是深得太后信任，暗地里又能誓死追随皇上的。右相倒是真的刚正不阿，但可惜他是文臣，没法执掌兵权。正当一筹莫展的时候，转机出现了。沛国公夫人和太后是隔了几辈的表姊妹，因着这层关系，沛国公无所大能，却为太后做了不少事，例如与右相联姻，拉拢右相。沛国公此前虽不在阿昭的队伍里，但有我在，他没得选择。
更何况纪莲心想要入宫的心思明白摊在我眼前，若说这背后没有沛国公的支持，鬼都不信。她作为太后心腹，不可能不知道皇帝与太后貌合神离，注定不死不休，却依然想在皇上那边讨个好，两头下注。人心啊，总是这样复杂。可是复杂的人心才最好拿捏。虎符在沛国公手里，就跟在我手里是一样的。在我手里，就在阿昭手里。除掉了肃王，太后的日子过得越发滋润，似乎已无任何能阻挡她泼天的野心。她颇有闲情逸致地给皇上张罗起选秀的事。本来3年前的大选之时，纪莲心就该入宫，可惜皇上以政务繁忙为由取消了当年选秀，以至于家人空等，蹉跎了岁月，年近双十仍未出嫁。层层选秀太过铺张，明昭答应得很勉强，太后便换了个方式，邀请众位佳丽进宫，以才艺比试为由，供她挑选。入宫复选的名册出来时，我忍不住笑出声来，这上头不光有纪莲心，连我的名字也在。太后还真是荤素不忌。纪莲心这几日跟发了疯一样的练习琴艺、女工，礼仪做到丝毫不错，如同一个从头精致到脚趾的木偶。累归累，但我觉得她是真的很高兴。沛国公抱着什么样的心思暂且不提，他明面上仍是太后的人，太后也需要在后宫安插信任的世家女子，自然是非常乐意帮纪莲心一把。多年夙愿即将实现，纪莲心能不高兴吗？与之大不相同，我每日就吃吃喝喝，养一养我这具遍体鳞伤的身体。身体是本钱，本钱丢了，我还拿什么跟太后斗？国公夫人已经彻底放弃约束我了，只要我进宫不闯大祸得罪贵人，就已经是祖坟冒青烟了。进宫的那天，纪莲心天不亮就爬起来梳妆，那副势在必得的模样看得我很不爽。他将这次看成了与我竞争的机会，一定要将我踩在脚下，以此来证明他身份不高贵，却不输我任何。比试的时候，他一溜子上甲，我一溜子下乙。纪莲心好像很喜欢你哎，当晚我就悄摸摸翻进了明正殿，趴在书桌上对明昭说。他拿金贵的狼毫毫不客气地在我额头上一敲，你懂什么？我立马反驳，我懂得可多了。在明昭眼里，为什么我总像个小孩子？明明我也老大不小了。可怜纪莲心一份春丝情，终究还是难以得到他想要的回应。腿还疼吗？他转了话题。我摸摸小腿上狰狞的伤疤，答道：落雨天还会有点疼。我当初离开京城去那人烟稀少的乡下，也不全是因为沛国公的缘故，更重要的是，我要离开太后的视线，找一个她寻不到的地方，将腿伤养好，再以她意想不到的方式潜回来。恐怕她到现在还以为我已经死在了京郊，死在了她派出的死士手中。太后如今的得意忘形，一部分来自于肃王的矫情，还有一部分就是因为她以为的心腹大患，也就是我，终于魂归西天。我才18、19岁，能被太后忌惮，也是我的本事。可惜啊，她的愿望最终还是要落空的。就在宫里的这几日，羸弱的小皇帝因雨季的到来而咳疾复发，病情来势汹涌。纪莲心在太后的默许下，已经往明正殿送了好几回汤药，回来之后脸色一次比一次差，弄得秀女们人心惶惶。听闻皇上连日咳血，连批奏折都有些勉强。我没再去桥上一瞧，这风头上还是要躲好。看着绣棚上血红的绸布，我不禁想，阿昭天天吐血，床底下的血袋也不知道够不够，我得吩咐厨房再杀2只鸡。这场戏马上就要唱到高潮，我给添上了最后一把火。先帝的兄弟只剩下肃王和誉王，肃王已然尸骨无存，谋反叛乱，全家流放，而誉王最新先到，
前些年乱吃丹药，给自己送上了西天。他的爵位由最小的儿子继承，今年刚满4岁。我派人在太后耳边吹了吹风，让她自己想起这一条仅剩的皇家血脉。太后的人出京去接小玉王时，我和阿昭都知道时候到了。给皇上的那碗药也是纪莲心端去的。太后还是给自己留了条后路，若东窗事发，她大可推到沛国公身上，将自己摘得一干二净。看来太后也没想象中那般重用沛国公。纪莲心像往常一样端着汤药走进明正殿，只是她不知道那药里掺了一味毒，与之前皇上喝的药相生相克，再加上他弱不禁风的身体，足以让他顷刻毙命。皇上还没来得及上早朝，薨逝的消息立刻被等候的朝臣知晓，后宫里的秀女哀嚎一片，仿佛下一刻就要拖他们去殉葬。纪莲心跌跌撞撞地跑回来，脸色雪白，手抖个不停。皇上咽气的当时他就在现场，一下子被吓懵了。我从角落里把他拖出来，趁着没人的时候威胁道：“那碗药是你端去的，你脱不开干系。想活命就听我的。”他惊愕地看着我，大约是想活命的本能占据了上风，也忘了问我是如何知道这么清楚，一个劲地直点头。我拉起他，直奔朝堂。朝堂里吵作一堆，太后站在高台上，神色哀痛，眼眶干得如同大旱的田地，一滴水也不见。皇上并天，为今最重要的还是尽早推任贤主上位。可皇上并无子嗣，也无兄弟，这可恨哀家也没能为先皇留下子嗣，以至于皇上如此孤零。太后话锋一转：“好在上天庇佑我朝，皇室仍存有最后一脉。”群臣面面相觑，似乎有人猜到了太后口中之人，脸色难看得紧。太后身边的嬷嬷将小玉王牵上来，她慈爱地牵着他的小手：“这是玉王。”“玉王，臣不同意。”又像直句：“如此小儿，何堪理政？又让谁来摄政？”太后凌厉反驳：“又像难道还有更好的解决办法吗？”说罢也不等他回答，转头看向沛国公。沛国公手握虎符，隐隐已有在朝武将之首之势。可沛国公没有力挺太后的提议，反倒犹豫起来。沛国公，皇上的最后一碗药，可是你的长女端去的。太后出言，直指沛国公命脉，满朝哗然。他登时跪地，替纪莲心分辨道：“臣从未有过不臣之心，莲心这几日勤勉事急，又怎会谋害皇上？又偷偷四下张望，像是在等什么？”太后此言差矣。我拉着纪莲心站在朝堂门前，曦光打在我身上，我从来没感觉这样澎湃过。“你谁呀？这儿有你什么事？来人呐，把他给哀家拉出去！我看谁敢！”我呵斥着。堂中金吾卫里有人听出了我的声音，退缩起来。太后怒目圆睁：“你们这是要造反吗？”他看到纪莲心，便知道大事不妙。他指使人去杀纪莲心，将其伪装成畏罪自杀的意图不会实现了。太后，我平静地说：“是你要造反。”昨夜里，我趁着夜色悄悄出宫。我身着一袭黑衣出现在沛国公书房中时，他还没反应过来。掀开帽子，我不再摆出傻兮兮的表情，从他瞳孔的倒影中，我能看见我冷厉的脸。我开门见山：“国公爷收到太后的消息了吧？明朝堂之上，太后必败。”沛国公大惊：“你如何知道？”我当然知道，我还知道国公爷若是执意要助太后，只会被视为同党，一并发落，除了我，全家遭难。不信你就试试。满口胡言，我凭什么信你？我越想越好笑，我是你亲生女儿啊，我又怎么会害你呢？虎符太重，你吃不下的。兵权还是掌握在皇上手中才是正道。我伸手拍了拍沛国公褶皱的衣服，蛊惑他：“父亲，你看，我什么都知道，您觉得
我赢不了吗？我赢了，就是沛国公府赢了，何不赌一把？他眼神里松动了，我没再多说，回了宫，静静等着黎明的到来。我和阿昭等着一日的太阳，等了许多年。皇上身体在转好，又怎会突然崩逝？豫州远在千里，太后是怎么未卜先知将誉王接进京城的呢？我当着众人的面发出质问，太后明显慌了脸色。是啊，为什么会想到将誉王提上来？他疯狂地思索前因，霎时明白是坠了旁人的陷阱。太后，儿臣也想问问您，为何要杀儿臣？太后睁大双眼，不可置信。你没死。明昭从帘幕后走出，说得不疾不徐。今晨您来儿臣卧榻前，硬是要给儿臣喂下那剧毒的凌霄散。好在您身边的红袖早早的就换成了假死药，形势巨变，满堂哗然。你胡说！我几时去过你卧榻？明明是纪莲心端的药中有毒。太后既知药中有毒，为何不阻拦？这理由也忒拙劣了些，还是莫要攀咬旁人。说这话的是沛国公，事关纪莲心，他不能不撇清。太后已知红袖与沛国公倒戈，气得头上生烟，直对着明昭骂。明昭四两拨千斤反驳回去：朕已是皇帝，又何必冤枉太后呢？太后愣住，她忽然想起很久以前，她也曾这样说过。本宫已是皇后，又何必冤枉纯贵妃呢？她用这个理由逼死了纯贵妃，现在那贱人的儿子又用这句话要来逼死她。太后尖锐地笑起来，有些疯魔。她看我眼熟，似乎才想起我是哪号人，大叫：你是芸娘？你个贱人居然还没死，跟在明昭身边坏了哀家多少事！我对着她露出笑意。太后派人杀我的时候，就该想到这一天。太后娘娘，我并不是卑贱之人，不是从前任你打杀的奴才，臣女是沛国公之女呀。好，她气笑了，哀家算计半生，居然栽在你们俩的手里。太后狗急跳墙，撕破了她以往虚伪的面具，大吼道：你们都是死人吗？给哀家动手！隐藏在宫殿四处的暗卫翻身而下，挟持了右相沛国公及众大臣。他离明昭不过2臂距离，此时抽出手中匕首，顺势架在了明昭脖子上。明昭啊明昭，纵使你今日机关算尽，还不是落在哀家手里？只要哀家轻轻一划，就能送你去见先帝。各位大人都看到了吧？我挪步上前，高声说道：是要坐实太后罪行。太后掌权多年，聘姬司臣，只顾自身私欲，而致使百姓民不聊生。今日谋杀皇上在先，堂上挟持诸位在后，桩桩件件都必将你定在史书之上。有你这个贱人什么事？太后这般癫狂的模样，还是我头一次见。若不从吾，吾必诛之。只要哀家赢了，史书上又怎敢写那些阿杂话？给哀家杀！明昭反手将藏在指尖的刃送进太后胸口，她忽然失了声。我瞅准机会飞了个弹丸，将架在明昭脖子上的匕首弹开。金吾卫将太后的暗卫一一射杀，这些转变不过在顷刻之间。明昭斜睨着躺在地上喘气的太后，冷冷道：太后您放心，今日如何，您一生如何，史书上必定字字珠玑，详尽写来。他捡起太后身旁的匕首，慢条斯理的比划，猛然插进了太后的小腿。在同样的位置，我有一道狭长的伤疤。明昭向我招手：青云，上前些来，来同我一起送太后一程。太后嘴里吐着血沫，含含糊糊地说道：你与哀家有何区别？哀家的今日就是你的明日。或许连最近的明昭都没有听清，我却看懂了。我叫青云，在回沛国公府前，我没有姓，只有名。这个名字是阿昭捡到我时给我取的。他说他希望我日后能如青云直上。
那年明昭10岁，我6岁。我被人伢子卖给地主员外家做童养媳，逃跑出来的时候遇到了穿着华贵的明昭。彼时我身上全是挨了打的印记，青一块紫一块，没一块好肉。他伸手将我拉进了他的马车，自此也拉进了那9重宫阙，改变了我的一生。后来我跟着他回宫，才知道穿着如此考究的皇子，活的也是水深火热。母妃早早离世，皇后只在人前对他好。如果哪一天他生出了小皇子，会毫不留情地将他一脚踹开。很幸运，皇后直到荣升太后都膝下无子，她只能扶明昭上位。可她借着辅佐为由，频频插手政事，这让明昭无法容忍下去。当太后察觉到明昭的抗拒，她的打压就越猛烈，连带着我也遭了不少罪。我跟在阿昭身边学习帝王心术，他给我找了师傅教我学功夫。他身子弱不能习武，那我就来做他的刀，做他的影子，做他的另一面。朝中许多人都知道皇上身边有个形影不离的女子，他们只以为我是个暖床的奴婢。太后也从不正眼瞧我，才在宫里第一眼见季青云时都没认出来。我时常在京城里闲逛，像阿昭一样捡一些无家可归的人回去。后来人越来越多，规模越来越庞大，我们终于也有了与太后抗衡的一点筹码。太后要杀我的时候，我羽翼渐丰，已将她的暗桩势力拔去一半有余。我让她知道芸娘并非是藏于深宫的弱女子，而是把锋利的武器，是除了太后外最让人害怕的存在，这才逼急了她。明昭站在高台向我招手，示意我站到他身后去。那个位置是属于我的，我堂堂正正挣来的。我终于不用藏在阴影里，透过层层幕帘看他上朝。我应该上前去同他一起庆贺这么多年的苦终于完满，可是我没有走上去。真到了这一刻，我反而迷茫起来。我向明昭，不是向当今圣上行了最周全的大礼，没有看他的脸色，就匆匆退出了朝堂。当日我便回了沛国公府，国公夫人和纪莲心像看怪物一样看着我，生怕我下一刻便会拔刀。我嗤笑，我如今在亲生父母家中，却真成了孤家寡人。明昭没有来找我，想是在忙朝中的事，这样也好，让我一个人静静。没有杀戮，没有争斗，我只做一个悠闲的小姐。明昭还是饶了太后一命，她被终身幽禁于清潭宫，关在佛堂里，正好洗一洗她半生的罪孽。她执政之时，阿昭想要整顿吏治，她怕轻了自己的势力，愣是没让步。在那些贪官污吏的手中，冤死的人命不知几何。阿昭掌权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拔掉那些发烂发臭的蠹虫。看，没有我，他也会是一个明君。朝中势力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官员家眷们又开始走动起来。纪莲心进我院子时，我正躺在摇椅上晒太阳。右相府要办拈花宴，递来了帖子，你要不要去？右相只有一个儿子，明素素过世还没多久，这么快便要重新相看别家贵女，是人啊，不过如此。我将团扇往脸上一遮，不去。你已3月余未出过府门了，难道要在府里待到老吗？我长叹一口气，也未尝不可。纪莲心一把掀开团扇，手劲里带着怒意。这是母亲的吩咐，你不去也得去。我毫无波澜地开口，纪莲心，你变了呀，原先的你可不是这样易怒的。怎么，我不去拈花宴，便无人可替你与蒋家联姻，你便不好入宫侍候了？如今他们都知晓了我的身份，又见阿昭这3月来似乎并不关心我，右相和沛国公的心思又活络了起来，真是愚蠢。被拆穿了心思，纪莲心恼了，口不择言。有时我真恨这么多年陪在皇上身边的人不是我，而是你。
我一时不知该气还是该笑。那炼狱般的几年，在季莲心口中就成了这样轻飘飘的一句话：你恨什么？恨你在沛国公府娇生惯养，没有挨过饿，挨过冻，没有被太后关在水牢中折磨吗？还是恨自己没有脱过3层皮，如今能体面的活着？季莲心余光瞄见我袖中道道伤疤，白了脸，不自禁后退2步。我抽过他手中请帖，警告道：我并非手不沾血的善男信女，劝你还是不要将算盘打到我头上，别好了伤疤忘了疼。若皇上计较起来，你端去的那碗药，足以让整个沛国公府为你陪葬。我是一时想不开，躲在府里颓唐，不是死了不中用。我知道阿昭会来拈花艳见我，他无视了地上跪着的一众人，无所顾忌地将我抱个满怀。他很高兴，我从来没见过他这样高兴。阿昭说：我把所有的事情都处理好了，你跟我回宫好不好？我贪婪地吸着他清冷的味道。阿昭，我手上沾满了血，除了明素素，还有很多人的。我手掌暗卫，干的是极阴私之事。太后是踩着尸山血海上来的，我又何尝不是？她垮了脸，垮了脸也好看得很。不许胡说，你同她不一样。我笑着摇了摇头，摇着摇着泪就飞了下来。阿昭，我认识你10多年了，我看着你从势单力薄到如今稳坐高台，我们吃了太多的苦。太后说的没错，我和她一样的，没有区别。我若想入后宫，便要放下手中的一切，否则一个掌握京畿统领之权的后妃，下场只会是群臣弹劾，不得善终。我不能拖累你。不会的。明昭打断我，我能护得住你，我不会让那帮老顽固那样对你的。我们吃了那么多的苦，也该尝点甜的了。我的泪溃堤而下，他一如既往，温柔地替我拭去眼角泪珠。芸娘，你最喜欢长乐宫的梨花，我已经让人收拾好了。阿昭，你明白的。我望进他的眼中，你舍得折了我的羽翼，使我做一只笼中鸟，只知婉转承欢，拈酸争宠，生生世世困在这9重宫阙中吗？那不是我，不是我。青云离开劲风，又如何直上？一想到明昭终有一日会娶妻生子，会将他的温柔分给他人，而我只是后宫3000的一部分，我的心就酸得要命。我怕到那一日，我真成了第2个太后，倒不如无宠无爱，只做一个事主的忠臣。后来阿昭的后宫依然空空荡荡，君主年轻，朝中不乏有一心之人，很快都被我给按下了。我作为大圣朝第1位女官，年年岁岁陪在他身边，只是他子嗣空虚，群臣意见颇大，他又不肯宠幸别人。我拗不过，终是生下了2子1女。诞子之后，我仍然在朝中议事，彼时我已不再是双10年华的少女。许是众臣迫于我铁血手腕的威压，又或许是所有子女皆由我所出，没有夺权的必要，他们便默认了我的存在。明昭和芸娘终于拨云见日，青云直上。